22题，他问我哪个图形可以代表甲乙两弹簧的全长跟砝码重量的关系。刚才21题是问所谓的伸长量，这一题是问所谓的全长。但是不管是问哪一个，基本上甲跟乙，刚才21题看到了，他们的变化是一样的，所以他们画出来的图形会是两条平行线，所以答案呢不会是 B 或者是 猪。那么到底是 A 还是 C 呢？那就要看全长是谁比较长。回到这个表格，我们也可以看得到，那么在甲一开始的挂100克重的时候呢，它的全长呢是22公分。那么乙挂75克重的时候呢是46，好，挂到100的时候呢也就超过了46，好，是在挂这是在46跟50的中间，反正就是超过我们的22，所以我们可以晓得我们的全长呢是乙比较长的，所以我们图形里面乙的全长要比较长，甲的全长要比较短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我们的选择答案呢应该是 A，A 才是我们的答案，所以我们第22题的答案呢要选择的是 A。